你刚才说移动互联网是未来发展的趋势，移动互联网必然是互联网的未来。你在公司是负责什么的？网络安全。你觉得你这么做，我们公司安全吗？公司安全没问题。我提醒你一下，我们公司是做传统互联网的，你吃的是传统互联网的饭，却做移动互联网的事儿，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你刚才说移动互联网是未来发展的趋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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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移动互联网必然是互联网的未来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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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在公司是负责什么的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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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网络安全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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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觉得你这么做，我们公司安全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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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公司安全没问题。公司安全没问题。公司安全没问题。
公司安全没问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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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公司安全没问题。我提醒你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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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公司是做传统互联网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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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公司是做传统互联网的。你吃的是传统互联网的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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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却做移动互联网的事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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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却做移动互联网的事儿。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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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刚才说移动互联网是未来发展的趋势？移动互联网必然是互联网的未来。你在公司是负责什么的？网络安全。你觉得你这么做，我们公司安全吗？公司安全没问题。我提醒你一下，我们公司是做传统互联网的，你吃的是传统互联网的饭，却做移动互联网的事儿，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你刚才说移动互联网是未来发展的趋势？移动互联网必然是互联网的未来。你在公司是负责什么的？网络安全。你觉得你这么做，我们公司安全吗？公司安全没问题。我提醒你一下，我们公司是做传统互联网的，你吃的是传统互联网的饭，却做移动互联网的事儿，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你刚才说移动互联网是未来发展的趋势？移动互联网必然是互联网的未来。你在公司是负责什么的？网络安全。你觉得你这么做，我们公司安全吗？公司安全没问题。我提醒你一下，我们公司是做传统互联网的，你吃的是传统互联网的饭，却做移动互联网的事儿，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